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头亮哥。北京时间11月28日，2023年中国女排超级联赛第八轮已经结束了较量。今天给大伙介绍的是由天津女排对阵山东女排的比赛。赛前天津女排已经豪取了7连胜，排在 A 组的第一名。最终天津女排以大比分3-0横扫对手，迎来了8连胜。赛前天津女排主攻林盈盈身患感冒，并且还伴有咳嗽，这也直接影响了她的竞技状态。比赛的时候，天津女排开局就打了山东女排一个3-0，不过山东女排连追2分，很快将比分迫近了。关键时刻，只见林盈盈少尉飞身打出了无解扣球，帮助球队继续扩大战果。但是山东女排再次发力，很快就以5-4实现了逆转。接下来，只见姚迪助攻林盈盈2米开外打出了精彩的后山扣球，帮助球队暂平了比分。这球也让对手有点始料未及。而后，袁心燕打出了精彩的探头球，帮助球队实现了逆转。当双方战成7-7的时候，袁心燕飞身打出了疯狂的一击，这球也将对手直接打瘫了。当双方战成12-13的时候，只见袁心燕还是同样的位置，再次打出了暴力扣球，直接将对手打飞了。从12-12到12-17，天津女排连得5分，瞬间就将比分拉开了。当双方战成16-19的时候，只见姚迪助攻林盈盈打出了一记神奇的抛球，这一球也让对方3名球员同时倒地，都未能将球顶起。天津女排以25-21先下一城。第二局一上来，天津女排就打了对手一个9-4的开局，不过可以感觉到林盈盈显得略微有点疲态了。接下来山东女排一度将双方的比分追至18-18。关键时刻，王一竹和袁心月挺身而出，连续得分，稳定了军心。天津女排以25-22再下一城。第三局一上来，双方就打得非常焦灼。当天津女排以10-11暂时落后的时候，姚迪再次送出了精彩的助攻。只见林盈盈2米开外再次打出了精彩的后山扣球，帮助球队暂平了比分。这一球也将对手直接打飞了。当然，双方战成16-19的时候，姚迪助攻林盈盈再次打出了精彩的抛球，这一球再次让对方3名球员同时倒地。接下来，虽然山东女排也非常顽强，一度将比分追至23-23，但是天津女排还是笑到了最后，以25-23带走了比赛。最终，天津女排以大比分3-0横扫对手，迎来了8连胜。全场数据方面，袁心月砍下全场最高的16分，林盈盈得到10分。虽然状态有点疲惫，但是林盈盈还是咬牙打满了3局。因为感冒，或许进攻效率会偏低一些，但是林盈盈也将精神领袖的作用演绎得淋漓尽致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。看一下体育赛事，有我大手相伴，我们下期再会。